X 系列。所以各位回去哦，你的电脑如果没有这个 CH34 的那个驱动，你一定要先把这个安装，这个驱动安装完，那这块板子你就可以用。那你只要装一次，任何的副厂板子你都可以用。哦，很多人都没有去把这个驱动给安装好，那所以它的那个 Arduino 板子呢就没办法执行。如果你是买副厂的话，哦，那这个安装很简单，就直接下一步。哦，这个它的资料夹打开。Set up， 然后按试，然后这里就有 install， 哦，你把它 install 到你的硬碟里面。那如果你要做派送系统，你只要做一台派送，那一台派摄系统的设定，那就可以使用，哦。然后设定完，完成了，你就可以驱动你的这一块 Arduino 的副厂的板子，哦。那一定要记得韧体一定要更新，哦。那韧体更新的时候。再看一次 WFDUNO 然后 Arduino、哦、那它也支援那个 ESP8266、哦、但是这块比较比 Arduino 贵，所以我通常都用 Arduino 这块 UNO 的板子、哦、然后更新完成就没问题了、哦、好，硬体的部分因为帮大家买了这块